哎，其实不止新年歌哦，我们也非常注重这传统文化，就是所谓的中秋节。那他们之间的共性是什么呢？就是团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要有请两位非常重要的主角，网络创作歌手郑冰燕以及我们的大马贺岁女王王雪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。大家好，我是 Crystal 王雪晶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发布会，然后也欢迎各位的媒体朋友，还有远道而来的粉丝朋友。非常谢谢你们从那么远的地方过来支持今天的这个发布会，我希望透过这个发布会可以把这个团圆的这个讯息传给大家。今天我们来团圆，我们从小到大都一直在听都是同一首中秋节的歌，我希望可以给大家多一个选择，就是让大家在中秋节的时候也可以听我和雪晶版本的中秋歌。今天的月亮圆，我有很多的年轻人，他们不擅长的去面对面沟通说话。那我希望就是透过一些节日，透过一些东西，让他们有这个主动性，有这个缘由去跟大家在一起。月亮圆，月亮圆，让我们一起。其实整个拍摄的过程气氛都非常的愉快，可能因为大家都是年轻人。就是他们都会在现场玩啊闹啊，就感觉时间过得很快。虽然我们那一次我们拍摄是到凌晨2点，应该说差不多是接近23小时的拍摄吧。原谅人，原谅人，让我们一起。我觉得往后的每一年我都会开来听，因为真的非常好听。然后中秋节对我的意义肯定是就是温馨加团圆，就是家庭团聚的时候。今天我们来团圆。团圆怎么来？不是一直说温馨温馨，那我们也要去主动的创造跟制造。梦想不遥远，我陪你实现。月亮圆，月亮圆。希望大家就是透过节日，然后有这个主动跟冲动去送礼啊，因为其实中秋节是一个很好送礼的一个节日，那希望可以增进大家的感情，希望这些被动的人都被我们的歌鼓励到，就是知道哎，其实有一些东西我们是要主动的，就好像冰燕主动联络我跟他的这一次合作一样，是我主动来团，然后他帮我圆这个梦。圆一下梦想不遥远，我陪你实现。其实我想要为马来西亚不同的节庆去创作不同的歌，不只是新年，让大家关注。其实马来西亚还有很多很有趣的节日，对，端午节，对，双亲节、教师节，所以未来可能我都会创作这类型的。端午节你要出一首歌曲在九巴掌吗？还有拜汤圆。啊，拜汤圆。每个节日都不放过。对，其实国庆日我今年也会配合出一首啦，但是它是美食的。歌曲啦。我懂。这首中秋歌曲《月亮圆来团圆》将会在7月16号在我的 YouTube 频道首播。Yeah， 大家一起看《月亮圆来团圆》哦。